最近机场这个大风啊，把几个地方的榴莲树给连根拔起，这个是非常痛心的事情。在这里呢，老师就是每次讲的就是我们的收入必须要多元化，就是你最少要有5种以上的收入不然的话，当地的收入是非常危险的因为人算不如天算对吧？所以各位朋友，如果你想要增加收入的管道的话，把你的家庭用品换一个地方买，都可以当成一个生意来做的比如你加入 Amway 这个生意啦你要了解更多的话，你可以联络你身边做 Amway 的朋友，或者联络黄老师 ，OK。